庆祝儿童节，吉安乡里幼儿园提前陪小朋友们来欢度连假，为全校大中小班邀请家长带来保健牙齿的短聚。而乡长游淑珍呢，她也亲手华泰玩具送上了文具礼物，还有童书绘本，期盼小朋友们在学习和欢笑当中可以迎接儿童节。鳄鱼牙齿痛，在校园看牙医，原来是吉安乡立幼儿园邀请家长扮演鳄鱼和牙医生，带来牙齿痛的牙齿保健短剧，让全校大中小班122位小朋友目不转睛。为了庆祝即将到来的儿童节，吉安乡长游淑珍携手华泰玩具董事长吕素玉，给小朋友带来了惊喜。今天也响应了我们乡长，然后提供了一份小礼物给大家。那也因为4月4号是什么节？属于小朋友的节日，所以我们华泰玩具也代表我们所有的员工呢，来祝福我们所有的小朋友儿童节快乐。爸爸妈妈来演戏，带来一个创意成长的故事，相信这也是送给孩子最好的一份礼物。今天也谢谢华泰玩具由我们高德安代表来做引介，带来满满的孩子乐活的玩具以外，相信在成长的过程中，有爸爸妈妈的陪伴，有师长的爱，有专业的幼儿教育养成，这也是吉安乡成长责无旁贷的一个工作。我们希望挹注的不只是老师的爱，更要有家长的陪伴，圆满一个孩子在成长历程里面的一个幸福快乐，这也是我们吉安乡必定要茁壮成长的一股动能跟推展。希望我们一起来重视幼儿教育，来看顾好孩子成长学习的每一分每一秒，我们一起共同加油。庆祝儿童节，看完短剧抽问送礼，吉安乡公所和华泰玩具另外也前往吉安国小等校送上文具礼物和童书绘本。吉安乡又表示，每月都会定期举办知识分享非读不可的交换书籍活动，期盼让小朋友在儿童节的欢乐中学习之余，也从小养成阅读书籍的好习惯。记者张邦彦吉安乡报道。